丫丫一大早又盯上了小主人，他在这里转来转去寻找机会下口。今天出师不利呀、啊、他喵的居然还请了个保镖。把翅膀收起来，还把翅膀扎那么大。别提了，师傅，太坏了。每次打完架都不会忘记来和主人炫耀一下，原来鹅的虚荣心这么强。嗯，厉害呀，厉害呀，真厉害。